我叫陈维忠，是有2把刷子的陈维忠。因为我以前呢是做家电清洗的吧，就什么家电都洗过，但是就是在清洗的过程当中啊，发现就是这个滚筒的夹层最难清洗，因为以前用的方法都是那种浸泡嘛，它呢又费时间又费人工，一清洁就是1个上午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能不能发明一个东西啊，假如说最直接的，我鞋子脏了要用刷子刷啊，洗衣机脏了我能不能用刷子刷呢？就是为了这个刷子，我一琢磨就是1年、2年、3年，哎，很多人都想不通，搞这么个小玩意还那么费劲。说实话，那时候确实有苦也没地方去讲。这个东西看起来真的就是丢在马路上也没人要，很小，但其实里面的学问还真的不小。你看这个刷子，你看一下，把这个刷子往里一插，对吧？正好合适。只要再旋转一下滚筒，那个里面整个的经过摩擦，整个脏东西全都刷出来了。以前我差不多清洗一个滚筒要4、5个小时，现在大概也就5、6分钟吧，总算成功了啊！给我看一下，给我看一下。看一下，给他看一下，赶紧！哎，他也都急得不得了。看一下啊，看见了吗？可以的。这个是相当好的。这个比上次那个就是硬的嘛要软一点，软的就硬一点。它采取了一个综合，差不多是吧？对的，而且它也不会像上次那样就直的断了。我刚刚试过了，怎么折也不会断。哦。不用担心再像上次那样。不会掉是吧？不会，像上次那样不是断在那个洗衣机夹层里吗？这个就不会了，就以后就没这种担心了。哎呀，好的。哎呦，这个效果都，这个效果是杠的。对的，相当好。哎，这个摩擦力也可以。那个脏东西都从那个滚筒的眼子里面都冒出来了。可以。耶，击个掌。哎呀 ，OK 了，太开心了。当时这个产品通过试验之后，我差不多兴奋的1个晚上都没睡觉，拼命的发朋友圈。我现在就是希望全国人民都能用上我这个刷子，彻底告别滚筒洗衣机的2次污染。